第2个经节，看到吗？按着高有涂抹所教导你们的，住在他里面。阿们。好，那简单的先，OK， 先问一下，那个弟兄姊妹们有被通知，或者说你这周你要起来做关于去牧养、传福音的见证的弟兄姊妹，请举手一下。被通知，然后或者说你觉得你这周你有蒙恩要起来跟大家分享，有没有？我看一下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等一下我们就是每个人是原则上是2分半，那弟兄姊妹就可以先出来预备。那在他们出来预备的时候，我想简单的再提一下，在这个住在基督里这一课的生命课程里面，他有说到，其实我们要如何来使我们就可以先出来了，直接先到2边来。他说到我们如何能够在基督里与他有交通。第一是说到我们需要蒙光照，蒙光照，然后第2说到我们要认罪得洗净，最后他说到我们的生命会长大。这应该是我们要与主交通的几个条件，是我们需要预备好的。如果你的小羊情况比较好，你要跟他讲，我们需要在主的话得光照，需要学习认罪。第3，我们需要有生命的长大。那需要做几件事情来维持这些事情。这个途径是什么？就是第一个说，我们需要照着高有涂抹所教导我们。弟兄姊妹们，这位神他是在我们的里面，他有高有涂抹来教导，在那里不断的涂抹和运行，让我们知道我们要如何来认识他。所以其实，在我们对我们想要喂养的时候，你要跟他讲，不仅要来聚会，或者是很多的东西，你要叫他学习来摸他里面的感觉。后面说要照主所说的去行，并且照着遵守主的命令。我想这是在生命课程里面其他的内容，弟兄姊妹们可以照着小羊的习习，合适的把这些话带给他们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请弟兄姊妹们一起来交通他们的门。我要交通在传福音的事上如何对人有负担。那在中山这个学生们有一同追求一个书报，叫做主工人的性格。然后在读到第2章的时候，它的题目是说到觉得人可爱。他这里说到侍奉主呢，不只要有爱弟兄的心，还需要对人有爱，才能够来侍奉主。若是我们对人没有爱的话，怎么来侍奉主呢？所以他这里用了马可福音10章45节的一处经节，说到人子来并不是要受人的服侍，乃是要服侍人，并且要舍命做多人的赎价。这也给我们看见主耶稣是何等的爱我们，他爱我们爱到一个地步，他甚至成为一个人，所以他是这样的爱我们，这样子的为了是要来服侍我们，服侍到一个地步，他为我们舍命，为了是做多人的赎价。那这时候就读到这里，就觉得这个我们在传福音的事上，也是要有主耶稣这样的心肠。看这个路上的同学，在这个走廊上游走的同学，看到他们不是觉得他们怎么一副火锅的材料，实在是有个爱他们的心。那我觉得在这个操练的事上，就读这一篇的时候，就给我有这种负担，就觉得我在传福音的事上需要对人有负担。那但是在实行上面，就是觉得还是有困难。但是我宝贝在每次传福音前的祷告，借着这样的祷告，再把我带到主面前，再把我从各样的环境中带到主面前，并且从主领受这个对人真实的负担。所以我这样就周这样走出去传福音，我觉得是非常喜乐的。我看到人就觉得非常的可爱，就像主耶稣的感觉一样，愿意传这个福音给他们。姊妹平安喜乐，一定要跟大家分享我就是已过了传福音的经历。就是我刚好隔壁就是住全时间开展所的姊妹们，然后我就每个礼拜分别时间，礼拜1跟礼拜3晚上跟他们出去传福音。然后一开始是在桥头，就跟他们去超市，去路上，就是慢慢的在那边接触人，去发福音单张。就是在这个过程中觉得。就是虽然可能没有接触到就是真的很敞开的人，可是就是觉得就是每次出去传都是满了平安喜乐，就是活在基督的里面以后，就是在身体里面配搭，是为着福音的关系去传。
因为经上记的福音本是神的大能，要救一切信的人，所以我就觉得出去传福音是一件非常喜乐的事情。然后就是现在他们是在文化区这边扣门，然后我们也是就是非常喜乐的跟他出去配搭，然后还有去看望刚得救的小羊。然后前几天就刚好就经历了，我们就是开展队在离教会不远的地方，走路不到5分钟的一个家里面，就带人受尽得救了。一个80岁的老先生，可是就是感觉很奇妙的是，就是在离会所那么近的地方，都就是直到现在才带人得救，就觉得真的很被提醒，真的是要周出去传福音。就觉得真正是一件非常宝贝去享受传福音的事情。感谢主，实在是要觉得人可爱。我要分享我以过喂养人与人家聚会的经历。但是在福音节期的时候，我带了我的直属学弟得救，而且他成为我一个小羊。那就是很宝贝的是，我们那个时候，因为我们的校园小孩，以这个学期开始是追求就是喂养的小卡，就是生命课程。那再加上礼拜2晚上，我也会跟他就是透过那个电话，然后呢也是生命成长手册，就是有点双管齐下。然后呢就是很感谢主，他每一次他都很单纯，就是说好没问题。那有的时候如果我不小心晚了一点打电话过去，他会主动打电话过来。那我就觉得就是很宝贝主。但是上个礼拜就是他就是有一点情形，所以就是没有到到那个小孩。那我就想说那一天晚上我就补那个职工牌那个喂养小卡给他。然后呢，因为内容刚好是讲到祷告，然后最近又刚好来到期中考，我想说这个应该或许是。那可是就是其实在传讲的时候，就真的觉得我到底要跟他讲什么呢？我会不会那个讲了以后就反而带错了，或者是不会讲之类的？那就是在来到了一节，就是说，腓立比书4章6至7节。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，带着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，那超越人所能理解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卫你们的心怀意念。那就觉得在传讲的上，不仅是供应给他，将这些东西供应给他，同时我们也是一再受提醒，我实在是就是要凡事就是要借着祷告，无论是外面的考试或者是里面的压力，通通就是都交给神。那神那超越人所能理解的平安，就会保卫我们的心怀意念。感谢主。那盼望弟兄姊妹，我们都能够继续操练出去牧羊，出去传福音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是我们有活力的力量。你会发现，当你走出去之前的祷告，就让你得拯救，无论你是不是在期中考，你会发现你就得拯救了。因为你要到小羊的那里去，你会变得非常的刚强。当然，这一面也要到我们要到主面前更多与他们交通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关于这个交通到这个主日人数的统计。那这个弟兄们他现在会把这个单子发到弟兄主任的手上。那我想先跟弟兄主任讲一件好消息，就是在已过那个周日，我们的主日人数，高屏棚加起来我们达到217位，又突破200了。这个是我觉得很喜乐的这种事情。那盼望弟兄主任会觉得喜乐欢腾。我们要继续得鼓励。当然，因为我知道上一周是大多数人期中考前。所以我们的小羊可能没有回去，也都能够邀到他们一同的前来。那我知道这一周，其实大家看一看身旁的弟兄姊妹，就是发现已经有一些人回家了这样子。我知道期中考完后，有些人会回家，小羊也会。那我想弟兄姊妹，我们要能够关心他们回家后，他们有没有主日。那若是他们在他们所在地的教会没有主日，盼望你能够邀约他主日早一点回来。把它带到邻近的，或者是你们自己各学区有夜间的波比，
就邀他来这个夜间护理，好吗？鼓励他先在主日分别这个时间出来，好好的纪念主。包括就是我们能够竭力的邀约。那现在来看一下这张单张上面的数字。那已过的周日，大多数的学区人数都是有增加的，大多数的学区人数都是有增加的。那盼望我们这周能够继续的维持，能够把这一条一个一个的都找出来，我们带到主的筵席上来享受它。好，盼望就是我们都能够竭力的邀约。那另外一件事情提醒一下，就是等一下请散会后那个主日点名联络人，就是点名联络人能够到这个不好意思，那个大门这边来找我一下。散会后请主日的点名联络人到那个桌子那个大门这边来找我一下，有些事情想跟你们简单的交通一下，好的。接下来我们有这个牧养的交通，那这一周的统计，亏欠有些东西有些好像没有改到，就是它的第一栏上一周的那一栏，它应该是要写牧养，就是有份于牧养的弟兄姊妹。然后右边是本周的那一栏，它的数字统计应该是被牧养的人有几位，对，就是这周这个统计稍微不一样的地方。那就是我们可以看见上周我们有56位的弟兄姊妹们一同有份于牧养，那有140位的弟兄姊妹们被我们牧养。这一周我们就有2个小小的操练，一个就是我们要一人牧养1位，上周是一个人我们要去牧养2位嘛。那这一周我们把这个牧养跟被牧养分开的时候，我们就发现其实并不是人人都能够有份于这个牧养，所以就是盼望这一周能够是人人都能够去牧养一个小羊。所以我们就有一个第一个操练是一人我们要去牧养1位，那这目标就是人人都要牧养。第二个，记得这牧养，我们就要邀约我们的小羊或这些新人能够来参加我们的期中特会，还有1225的年终的感恩集条。与主加强我们。感谢主，咱们期中考后，接下来我们要打一个很重要的负担，就是弟兄姊妹有发现，我们这2周的见证讲到比较多，都是我们的福音以及我们走出去的负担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期中考结束后，我们要有福音的行动。好，对，弟兄姊妹想跟弟兄姊妹分享一处经节，就是在雅歌的1章8节，这边说：“你这女子中极美丽的，你若不知道，只管出去跟随羊群的脚中，把你的山羊羔牧放在牧人帐篷的旁边。”对，弟兄姊妹可能会想，我们不是牧养小羊吗？但是山羊在圣经中是预表罪人为什么要牧养罪人呢？阿们。这学期我们就经历这一节，我们有许多这个福音节喜这个传的福音朋友，但是他们没有得救，可是他们非常的敞开，还愿意周周来小盘，因此我们就牧养我们的山羊羔，牧养这些福音朋友。我在想，这个妈妈这个在生小孩的时候，我们可能都很注意要这个喂养刚出生的小婴孩。但是没有好好顾惜还在肚子里的小婴孩。弟兄姊妹，我们都可以牧养我们的福音朋友。许多的福音朋友不是一传来第一次见面他就要受尽，而是我们可以长久不断的供应他、接触他，直到他得救。对，感谢主。我觉得牧养福音朋友实在是充满了盼望，充满了喜乐，就像是这个怀孕的母亲一样。我就好奇，为什么每一次小孩出生，妈妈都那么的开心？因为这个小孩是他用他的营养去喂养他的，是他身体中的养分去滋养这个小孩。那当然，他出生的时候就会非常喜乐。所以宝贝，我们都需要做这个怀孕的母亲，用我们的营养，就是用神的话去喂养我们在腹中的婴孩。这就需要我们要有那灵，爱同我们的话，使这个小婴孩能够得着喂养。那我们要有那灵，就必须要多有祷告，祷告直到被那灵充满。阿们。所以我们需要多有祷告。实行的路就是这个，还记得我们已过发的代祷卡吗？弟兄姊妹有没有实行这张代祷卡？天天只要为这个福音朋友名字这个提名一次，就是代祷成功。那我的经历就是，我写了5个名字，
不到画2个圈圈，第1个同学就已经得救了。是我们高一这个前几周得的张哲凯弟兄。弟兄姊妹，我们都天天代祷，从代祷开始。对，感谢主，这代祷才2天，他就得救了。对，所以我们需要趁着这2周。就是期中考完，一直到1、2、5这2周，这2周是空巢期，因为我们的同学已经被考试 empty 完了，他们现在里面已经是空的了，我们需要现在趁机去充满他们，免得他们的耳朵到时候听不进健康教学的话。所以现在我们来看到黑板上，这个第1点，我们一起来宣读一次哦。为要来各学区的福音行动祷告。9月至今得了89位，其中福音前目标100位。对，感谢主，这个期中福音聚会之前呢，这2周我们就要加紧我们的预备，加紧我们的灵，使我们真实能够在期中福音前得着100位果子。接下来弟兄有一点的补充的交通。现在总管主也可以的报告。首先呢，就是我们这一周的这个其中这个书报的追求来到耶稣的见证第5天。那在这边简短跟弟兄姊妹们有点分享。我觉得读这第5篇真的太宝贝了。他首先就说到，为什么我们要读这个启示录呢？因为如果我们不读启示录的话，我们就会迷失在这个圣经当中。那我以往在读启示录的时候呢，就是注重它后面的那些陪衬的角色。像是说到许多的兽啊，许多的意象，许多的灯台，但是在这边弟兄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该看见的只有一位，就是那位耶稣基督。而且他在这边有别于这个福音书中的羔羊那样子的温驯，他在这里他成为一种这个一体两面的，不仅是羔羊，他也是狮子。狮子呢是向着仇敌，是这个凶恶的，为着击败他的仇敌，能够使他的这个新耶路撒冷城能够被建造起来，为的是要得着一个扩大的彰显。对，那我们如今就是这扩大的彰显。主的所是如何是神的见证，那我们也同样被神的所是所充满，使我们也成为耶稣的见证。我们第2点，明天10月12号星期六早上7点半到8点半，一样有诚心圣言的信息交通。我上个礼拜有参加，我觉得非常的享受，就是鸟看，并且说清楚的讲这个经节还有这个点，鼓励弟兄姊妹们都可以来参加。那这次呢，只有在博爱路会所举行，会后的话可以留下来读书，或是一同追求书报。第3点就是明天11月12号，那请有配当1225这个顶杯传递的服饰的弟兄姊妹们，就是在早上9点的时候，请到九如路会所，在那里我们有一些的交通。那如果你明天有事情没有办法与会交通的话，那没有关系，在11月14号礼拜一的晚上7点半，在这里，在启新圣会所301室A301室，还会有第2次的交通。然后明天10月12号星期六，还蛮多事情的。有一件事就是全时间训练的家长开放日，那这次不会统一出发，那它是9点开始导览，然后10点开始。如果要前往的弟兄姊妹们呢，可能就要抓紧这个时间，发车的部分自己做安排。第5点就是在下周五11月18号是我们全时间训练学员返乡的蒙恩见证展览，非常喜乐，我们能够看到我们各校的学长姐们，他们在那里受了这个1年的一段时间的训练和成全，我们都一同见证他们在主里生命的长进。那请大家就是在晚上6点的时候可以来到 A103室，在这里与他们一同有用餐的交通相调。那鼓励大家都能够一同的前来用餐。那我们的聚会是在晚上7点开始，是在2楼大会场。再来提醒一点，就是11月27号主日1点到3点，下午1点到3点，也就是我们的期中特会的那一周的主日1点到3点，有第1次的年终感恩团练。
乐器与诗歌。那在新生会所的2楼会有大会场举行。那我们今天的成全聚会与会人数是68位，也许是因为出于段考的关系，然后弟兄姊妹们，我们还是可以关心那些没有来的同伴们，让我们再一个加强。我们不要忘记我们的负担是110位。阿们，我们下礼拜就是期中特会了。那期中特会呢，会有一些运动相调。那接下来有医务组的姊妹们帮我们。平安喜乐。医务组现在要报告的是今天医务组的小尝试。那因为下周期中特会有运动相调，所以我们今天报告的主题是运动伤害的防治与治疗。那我们看到第一大点运动伤害的防治的第一小点热身的活动。好嘞。那热身的活动能使身体做好运动的准备，那就能减少受伤的机会。那热身的活动包括慢跑和全身体操。那在这里提醒弟兄姊妹，其实太早热身其实帮助不大，因为他这里有说热身15到30分钟，可以维持的时间是30到45分钟，所以就是没有太大的差别。那第二点伸展运动。对。那伸展的运动能使关节有较好的柔软度，也能防止肌肉受伤。那在这里有2点要请大家注意。第一点，伸展运动一定要在热身之后进行，并且动作要温柔缓慢。那第二点，运动前和运动后都要有伸展的活动，让肌肉、肌腱及韧带渐渐恢复休息的状态。好，那我们看到第2章，就是第2大点运动伤害的治疗。我们在这里要提醒弟兄姊妹，受伤的24小时到48小时都要冰敷，或者是浸泡在冰水里。那最后我们有一个提醒，就是在期中特会的时候要记得携带可以重复使用的水瓶，也要记得携带毛巾，在运动完可以使用，避免着凉。这样的交通就是希望弟兄姊妹们不要受伤，所以这个收操有这个前面的暖身运动都是非常的重要。好的，那有没有第一次来的新人呢？我们可以起立，以及他们的陪同者，我们有简短的介绍，可以介绍你们的姓名、事情，请问有吗？没有，好，不足。那我们更正一下，这组我们今天与会人数是75位。好，弟兄姊妹，末了，我有一些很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家交通，请大家注意听，好吗？好，其实这是一个蛮重的负担。因为这个最近大家看这个美国大选，还有刚刚这个洪一凯弟兄所交通的，我也听了弟兄姊妹的分享，我觉得有件事情非常好，大家都渴慕做得胜，是吧？弟兄姊妹，都渴慕成为得胜。所以呢，今天主保摆在一个正确的教会生活里面，这个教会生活呢，我盼望就是一个非拉属非的教会。在这里面呢，有弟兄相爱，在这里面呢，有主的话，在这里面呢，我们没有否认主的名。虽然呢，我们都是只有那一点点能力那一位，但是我们却愿意在这个恢复的教会生活中继续的往前，能够成为得胜者。但是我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如果神给你许许多多的日子，请问最后到底完成什么事情，在主面前能够得纪念？其实只有个答案，到底我们有没有利用我们的时间，使我们自己成为得胜者？也许我们在外面有许许多多，但是最后一件事情能够成为长存的，成为有价值的，就是我们是不是能够被主做成他的得胜者？那其实得胜者弟兄姊妹们也不要觉得他是一个很高，其实得胜者呢，弟兄说呢，就是一个正常的人。只是因为我们在反常的世界待太久，我们都快不知道什么叫做正常的人，对不对？正常的人是一个正常享受主的人，正常的人是一个正常的能够在与主的交通里面
亲近主的人。正常的人是让基督能够从我们身上活出来的人。弟兄姊妹，我们都只有一点点的能力，但我们愿意遵守主的话，我们愿意不否认主的名。那今天呢，在马太福音13章也讲到，弟兄姊妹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就着团体来说呢，教会呢就是一个宝贵的珠子。那就着我们每一个来说，我们也都是珍珠啊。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你看我们这个都是罪人啊，好像这个尖锐的沙粒进到基督里面，就基督呢，竟然他用他的爱包裹我们，包裹到最后，这个丑陋尖锐的沙粒竟然成了美丽的珍珠。到一个地步的主真是看我们太宝贝了，还愿意来得着我们。那另外呢，弟兄姊妹，在这个菲亚推拉的教会里面，主也盼望呢，这个得胜者呢都能够成为神殿中的柱子。对不对？你知道吗？我们要成为珍珠，我们要成为柱子。弟兄姊妹，你是柱子吗？弟兄姊妹，你是柱子吗？就是我最近常常为你们祷告，我实在里面盼望我们都成为柱子。因为呢，在菲拉铁非说，得胜的呢，他要使我们在他的殿中做柱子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绝不再从那里出去。而且神说，他要将他的名，还有神城的名，还有主的心名，都写在我们身上。对不对？如果神的名在你身上，请问你是什么？你就是神，在生命和性情上，但不在生活上。对不对？如果圣城的名在你身上，请问你是什么？对不对？这样你就是新耶路撒冷。如果今天我们愿意能够操练的，能够做柱子，那一天呢，我们就要成为新耶路撒冷。所以主今天给我们一个菲拉铁非的照一个正常的光景，就是盼望我们能够继续往前，能够成为得胜者。这班得胜者呢，就是在神的殿中做柱子的得胜者。里面来说我们是珍珠，里面来说我们也是柱子。弟兄姊妹，你知道珍珠是做什么的吗？珍珠就是入口，新耶路撒冷的入口就是珍珠。那帐幕的入口是什么呢？就是柱子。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如何能够成为得胜？弟兄姊妹，你要操练做入口。我们要借着我们在校园中做的见证，使很多人借着我们能够进到神的家中。弟兄姊妹，你就是珍珠门，你也是入口。就是我觉得这件事情是非常了不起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因着我们在那里，人能够进到神的家中，人就从虚空的范围，从灭亡的光景里面进到神的居所里面，被建造在神居所里面，成为团体宝贵的材料。对不对？我觉得我现在有负担，盼望就是我们都起来做柱子。在校园中的我们都起来成为入口，让许多人能够借着我们进到神的家中。弟兄姊妹，这个真的菲拉铁非教会是主心头中的盼望的教会，它有一种光景让主呢能够在那里建造他的居所。对不对？我们今天为什么当弟兄姊妹见证，很多基督徒团体做了许多的事情，好像在那里。好像也要得着人，但就是我们知道我们在这里得人的目的是什么？我们没有别的方法，我们的方法只有一个，就是我来做柱子。我把我所经历、享受、摸着的基督告诉你，动力你，使你能够认识他、经历他、享受他、被他充满，最终你就与我建造在一起。对不对？这是我们传福音的目的。弟兄姊妹，这个时代需要这样的。这时代需要许多的人借着我们在那里做见证，使人能够进到神的家中。各位想想看，当你去传福音的时候，是不是你有神的爱呢？弟兄相爱再上去就是对这个败坏世人的爱。弟兄姊妹，你在那里传扬主的话，你是不是遵守主的话呢？那你在那里以基督做你的人位，否认己传福音，是不是不否认主的名呢？对不对？不论是福音，不论是家聚会，我们都在那里操练做神家的主子，让许多人借着我们能够成为，借着我们进到神的家中，成为神家的一部分。我在弟兄们刚刚弟兄们说的很好，其实期中考之后，很多人也落在虚空之中。这次我们受了期中考呢，我们好像也有点的打岔，好不好？弟兄姊妹，我们再起来做柱子。
其实我们有那一点点的能力，我们起来做柱子。接着呢，我们在那里团体的做见证，让许多人能够进到神的家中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这里呢有一张2016年大学期中校园福音开展的奉献书。弟兄姊妹，奉献到底做什么呢？奉献叫我们能够做柱子，成为得胜者。所以就是我们盼望呢，接下来这2周，弟兄姊妹，你有没有在主面前寻求，至少我能够分别每周有1天，或是呢这几个时段里面，我分别2个下午跟晚上，我愿意和弟兄姊妹一同配搭做柱子。我们没有什么方法，但是我们凭着一点能力，在那里为人祷告，在那里出去传扬主的话，在那里因着主的爱推动我们在那里接触人，把福音给告诉他们，使他们也能够认识救恩。弟兄姊妹，我们今天呢，刚刚我们有点的交通哦。我帮弟兄姊妹，我把这个东西读一下，来负担，我们一起来读一下。奉献期中考后的2周，借着在身体里的配搭，做神帐幕的柱子，做神家的入口，操练做得胜者，并配合要来11月25日周五集中福音收割聚会，以开展队的方式，在各校园开展。所以就盼望呢，我们借着我们的奉献，我们这一班渴慕做柱子的弟兄姊妹，我们能够组成开展队，我们在各校园内彼此配搭，一同的在那里兴旺神的福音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有时间是11月14号一直到24号，那25号呢就是我们的福音聚会。那弟兄姊妹，我们要求不多，弟兄姊妹能够奉献2个时段，好不好？2个时段。其实这个时间，很多弟兄姊妹都很有福音的负担。台南呢是1个礼拜奉献3个时段，台中也是1个礼拜奉献3个时段。那我觉得弟兄姊妹考量我们的交通，但弟兄姊妹，请你们至少每1周奉献1个时段，可以吗？那这样呢，我们每个人就有2个时段。那后面呢，我们就给弟兄姊妹呢一个奉献的方式哈。弟兄姊妹，下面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奉献的方式。我们原则上时间就是每天下午5点到7点半。那我们有一些的安排，原则上第一个先来在一起祷告操练灵，要能够被灵充满，然后就一同的出去传福音。弟兄姊妹，这次不是只传你学校的福音啦，我们也去为其他学校弟兄姊妹一同的征战。这个当摩西率领以色列子民去迦南美地的时候，有2个半支派已经得到他们的地了，但是他们还是愿意。他们说，别的弟兄们没有得到他们的地，我们就不回来。这是什么？这弟兄相爱。所以就是校园的一同开展，我们也操练弟兄相爱。好，所以就是这奉献的方式，就是奉献人，你把你的名字写上去，你愿意在期中考后的2周内奉献至少，就是至少，如果你愿意天天开展的话，也没有问题。那个巨鱼姊妹，你什么时候得救的？6月份得救嘛。现在几月？11月，对不对？他传福音也传得很喜乐啊。也就是我们人都是可以传福音的。好，也对不对？奉献至少2天有费于校园的开展，在校园中做主刚强的见证人。原则上，弟兄姊妹，你可以1天为着自己的校园，1天呢为着其他校园的需要，你能够填上2个时段，可以吗？弟兄姊妹仔细听哦，待会你们就要填完哦，要交回来哦。好，对不对？我们看哦，周1我们有实践大学，弟兄姊妹预备好了吗？有没有要去实践大学开展呢？你的平时没有机会去，这时候你就可以去了，把你的名字写上去，你就打一个勾，好，我愿意去。好，那后面呢？后面有一栏叫做是否需要交通接送，如果你需要，你也打个勾，我们尽量帮你们安排交通，使你能够去得顺利。好，那如果你有摩托车能够自己去，那你就自行安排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11月15号要去2个学校，第一是哪里？高一弟兄姊妹们举个手吧。你们要邀约他们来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高艺大。好，那周3呢有什么呢？中山。周4有树德，还有一个弟兄姊妹，高美一专，你听过在哪里呢？高美一专是一个目前没有见证的学校，弟兄姊妹想要相对开展一下吗？我们一起呢，所以他在美浓，
我们去那里的为主得人得力。有者你愿意来上这开展吗？有者你可以考虑一下。然后主日很特别，高大主日是最好传福音的机会，所以弟兄姊妹你考虑一下，高大要不要一同的有份于高大的福音。然后11月21号是周一，是第一科大还有高一。然后11月22号是海科还有屏科，屏科弟兄姊妹站起来叫啊！弟兄姊妹，你有去过屏东科技大学开展吗？弟兄姊妹，你可以抓住机会啊！好，请坐。好，再来，11月23号是辅一还有文藻，11月24号有4所，是一所大学、高师还有高参。弟兄姊妹，你有去过高参吗？要不要去开展一下呢？好，所以弟兄姊妹，这个呢就是呢，盼望弟兄姊妹我们能够至少分别2个时段，能够一同的有份于开展，好不好？弟兄姊妹，你如果有负担，你就打个勾。我们一同的成为操练，成为柱子，做主在各校园的得胜者。好，那另外呢，1225最后一天呢，就盼望弟兄姊妹能够寻求，你希望能够邀约多少人来参加福音其中的福音聚会。然后后面的弟兄姊妹，当你写完之后，你就把奉你自己的名字奉献人写上去，奉献日期就是今天，你读的学校是哪里，还有联络电话是什么写上来。弟兄姊妹，我们这2天就编组成军，我们一同的呢烧校园，不是用我们的火，不是用那个天然的火烧，是用这属灵的火，把整个校园的见证点燃起来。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都能够分别2天的时间，至少2天，一同有份于校园的开展？好，弟兄姊妹，拿起你的笔来，在主面前寻求一下，弟兄们开始打勾。至少2天，如果你觉得有负担，要3天、4天，弟兄姊妹，主加强你做得胜者。那弟兄姊妹，我觉得这个感觉是非常好。我们这边爱主的弟兄姊妹，实在是因为需要调在一起，一同的有份于主在各地的行动。弟兄姊妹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弟兄姊妹，我们的就着我们的需要，弟兄姊妹，我先讲，凡住弟兄姊妹之家的，你们都要拿出2天来。弟兄姊妹，你们住弟兄姊妹之家的目的，难道不是为了要成为得胜者吗？所以弟兄姊妹，请你们住弟兄姊妹之家的所有人都要拿出2天来，可以吗？我想我这样要求，并不是给弟兄姊妹为难，而是弟兄姊妹做得胜者本来就是一件竭力的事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盼望这件事情弟兄姊妹能够郑重的考虑。所以今天有弟兄姊妹之家没有来的，请把这张带回去。告诉他们，他们也要有份于主的行动。好，弟兄姊妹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希望弟兄姊妹我们都能够一同的有份。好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第2件事情，弟兄姊妹，给你们看一个漂亮的东西，这是什么？奖状。弟兄姊妹，这奖状呢，这个叫做生命读经1984共同追求的奖状。弟兄姊妹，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奖状，这是真的是烫金的，而且这还是防水。弟兄姊妹，这个呢，还不是一个单册，它是一个夹册。弟兄姊妹，看一下，看夹册，这里面呢有葡萄，然后这边有一段李弟兄的话，我读给大家听。李长寿弟兄曾经说：“我有把握的说，凡是好好读过500篇生命读经信息的人，必会成为优秀的信徒。如果一个圣徒愿意从明天早晨开始读生命读经信息，我信只要读到500篇，他必会成为另一个人。所有的医药、营养、各种维他命都包含在这些的信息里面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愿意从明天开始，天天研读生命读经，甚至只要50天，你就会不一样了。也就是说，我对出自生命读经信息的果效有完全的信心。弟兄姊妹，你说我们切慕主的话吗？就需要让主的话丰丰富富的塑造我们的里面。那弟兄姊妹，这个呢，就是希望给大家颁给大家的奖状。那弟兄姊妹，当然我们没有办法等大家都读完才分给大家，那大家可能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来才来跟我拿，对不对？那弟兄姊妹，但是弟兄姊妹，我盼望借着这一个奖状呢，大家都能够一同的操练。好，那我告诉大家清楚如何得奖，很简单。弟兄姊妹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一张？有。
好，弟兄姊妹，这里呢，这个总共呢里面有80颗珍珠，珍珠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你只要读完一个学程，你就能贴上一颗珍珠在上面。这样弟兄姊妹清楚吗？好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怎么拿到这本呢？很简单，弟兄姊妹，你只要完成这上面的任何一个学程。我们弟兄姊妹，我们现在不是在读马太福音吗？如果你照着进度读，今天应该已经读到第42篇了，你已经完成将近2个学程了，对不对？如果呢，你在这学期的期末之前完成任何一个学程，我就把这个送给你，上面会写上你的名字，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而且我们会帮你贴上第1颗葡萄在上面，然后对不对？这本你就带着在你的基督徒的生活里面继续去把它完成，完成之后呢，你记得要传一个赖给我们，我不知道是哪一年，但是你可以先拿到这一本，但是条件就是你要先完成一个学程，这样可以吗？如果你完成一个学程，就告诉你的服侍者，我们就颁奖给大家，可以吗？也就是说，这本很有价值的。我生命读经已经读了好几遍了，我觉得这次我要再听它1遍，我要把这80颗珍珠都填满。我们来看谁比较快，好不好？就是1天读1篇，大概4年半你就可以听完这一本。就是你不觉得这本很宝贝吗？这告诉你到底读了多少组的话呢？哦，对，这个可以吗？这个非常的厚实弟兄姊妹，很扎实的，硬纸板的。兄弟，你不觉得这个奖品很棒吗？然后呢，什么时候完成，你就可以先写下去。好，这样完成的时候，你就把完成日写上去。对不对？盼望，听我这边，盼望你们结婚之前这本都完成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这本做你们嫁妆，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你带着这本书，你看，这是我的嫁妆，你看不见，但是我是个富有的人啊。你就怎么知道？弟兄们知道当做你的弟弟啊，没有这本你大概数不到姊妹。好，弟兄姊妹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在你们结婚之前能不能完成这一本呢？当然可能弟兄姊妹更快，一下就完成了。你完成一本，你可以再拿1本，就看你到底能够集多少本。弟兄姊妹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就是，如果你完成了任何一个学程，请你告诉你的服侍者，我们就颁奖给你，把这个奖状送给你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弟兄姊妹，人人都能够拿1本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弟兄姊妹，好，现在弟兄姊妹，我们需要有点时间了，弟兄姊妹，等一下祷告完之后就是这一件事情。期中考之后，弟兄姊妹，我们不要等着下一次课会再使我们的复习，这是煞敌死的光景，所以常常要打强心针。真正的复兴是在生活里面一直的往前去，对不对？我们能够操练在期中考之后，在身体的力量里面一同成为柱子，成为各校园见证入口。弟兄姊妹，这是我们该有的生活，好不好？弟兄姊妹，盼望我们都拿出2个时段，至少有份于这个神殿的建造。好，高三改哪个时间？21号。好，弟兄姊妹，我们把那个高餐后面改一下21号。高餐把它移到21号。弟兄姊妹，你想要去高餐吗？去逛可能没有事，去开组就会很有意思，好不好？弟兄姊妹，这样写一下可以吗？好，弟兄姊妹，盼望你们填上去。离开之前，请交到这个这报道室那个地方。弟兄姊妹，那请各部的管家留意一下。请弟兄姊妹回来的时候要把这负担告诉他们，每一位住在弟兄姊妹之家的弟兄姊妹们都要分别2个时段一同的开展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就停在这边。好，弟兄姊妹，我们是不是区有点祷告，为着这2个负担？